中韩第27次贸易实务会议19号在首尔举行，双方就为深化贸易和投资合作、打造新增长点的方案等共同关切交换意见，并商定在维护产业链供应链稳定畅通方面加强对接与合作。那此前韩国也曾配合美国对华经贸脱钩，此次中韩在维护产供应链方面加强合作，释放哪些信息呢？ 其实是在这个尹锡悦政府上台之后呢，其实整个韩国在这个对外战略上是对美的这个政策这样一个包括战略是亦步亦趋，是积极配合美国对中国的这样一个战略围堵，那么就不惜牺牲了这一些这个在对华的这个出口包括是高科技出口这样一个限制的这样一个举措。 但是呢，我们也知道，这个从实际这个现实的这个结果来看，其实这个对韩国的这个经济影响还是非常大。我们看韩国今年的这个经济增速是下调了，明年也是下调的。那么这个现实就是，我个人觉得还是给韩国政府还是给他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教训，就让他意识到，就是当他在追求一些不切实际的口号和所谓的价值观或理念的这个同时的时候， 其实他是更应该关注国内的这个自身的经济的发展，还有回应民众的对这个更好生活的这样一个诉求。那您认为从韩国的尿素荒能看出中韩经贸关系的哪些深层次联系吗？尿素荒，就更多的是一个给韩国政府或者韩国经济的一个警示，就是韩国目前所做的这种积极配合这个美国对中国围堵的这样政策。 其实是会给韩国经济带来巨大的这个反噬作用。韩国选择了这个全面追随美国，与中国脱钩断链。那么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就会导致了韩国这个自身它的缺少这些原材料跟中间品的这个进口，从而危及到整个韩国其他这个产业链的这个发展。我相信，如果韩国政府继续推行这样一个政策的话，那么回来韩国会出现越来越多的这样一些中间品或者是这个基础原料，甚至是销售市场的这个短缺或者是这样一个错配的这个问题会越来越严重。然后呢，我们也必须看到，就是因为韩国目前它的经济结构是，因为它所处的这个地理位置，还有它这个整个国内的这个经济结构，其实我们也知道韩国是高度依赖对外出口的。那么认为，如果韩国就是未来在推行它自己的这个政策或者制定政策的过程中，如果它就是不切实际， 还是这个追求一些所谓的价值观理念，为一些这个不切实际的这些战略马首是瞻的话，我觉得未来韩国这个整个它可能会对它自身的经济会造成更大的这个一个负面冲击。近日，中韩两国外交和贸易部门的司长级对话明显增强，其中两国还决定就共同关心的产供链问题激活一条专门的热线。热线的开通对促进中韩产业链供应链稳定有何帮助？ 近日，韩国国内舆论热议，该国31年来对华贸易首次出现逆差。这个逆差与美国大搞拉帮结派、脱钩断链有何关系？韩国经济多年来与中国高度融合，未来中韩产供链合作将有哪些新的变化？来看报道。 据外交部官网消息，19号，外交部亚洲司司长刘劲松在深圳同韩国外交部东北亚局局长崔荣准举行机制性磋商，就共同关心的双边关系和国际地区问题坦诚深入交换了意见。刘劲松就涉台涉海等中方核心重大关切问题再次表明中方严正立场，并重申了中方在朝鲜半岛相关问题上的政策主张。韩国舆论在报道中强调，这次会议是在上月26号在釜山举行的中日韩外长会之后举行的，因而事关未来中韩两国关系的发展势头备受关注。在那次会议上，外长们一致同意要加强沟通交流。这次会议无疑是对外长会精神的具体落实。据韩国官方通讯社韩联社报道，中韩双方在会上全面评估了今年1年的两国关系现状。崔荣准还引述尹锡悦的话说，要在相互尊重的基础上发展成熟健康中韩关系。 总体来看，中韩关系是下半年好于上半年。我们知道，因为上半年韩国在一些敏感问题上的表态比较不恰当，所以导致中韩之间出现了一些矛盾和一些摩擦。但是到了下半年之后，其实中韩从高层到经济层面都彼此确认了
相互之间加强关系，保持一个健康双边关系健康发展的重要性。所以我们看到，双方的这个高层进行了多次紧密而有效的互动，然后两国的经济关系其实也比上半年也活跃了不少。同日，中韩第27次贸易实务会议在韩国首尔举行，这同样是一场司长级磋商。这一层级的接触有助解决实际问题，双方就为深化贸易和投资合作、打造新增长点的方案等共同关切交换意见，商定在维护产业链、供应链稳定畅通方面加强对接与合作。深圳卫视注意到，近期中韩两国举行多场经济领域对话。就在中韩第27次贸易实务会议前一天，中韩产供链热线首次会议和中韩产业园合作协调机制第4次会议也在首尔举行。据悉，今年4月，中韩在北京举行了自贸协定第5次联合委员会；11月，中韩在旧金山举行商务部长会谈，深化产供链对话是这一系列会谈的重点。而这次，中韩双方决定激活产业链、供应链热线，以加强在维护产供链稳定畅通方面的对接与合作。以前我们说中韩之间它是一个更偏向于垂直的一个合作体系，因为韩国的产业水平、产业技术水平比中国高一个台阶，领先一个阶段。但是目前在中国的技术水平提升之后，中韩之间它面临着一个怎样让这个产业链、让这个分工体系更这个提质升级的一个任务，如何在新的这种水平的产业分工条件下发展出一个更高级的、更高水平的这个产业链，是两国目前面临的一个问题，也是两国提升合作水平的一个主要的空间。韩联社在报道中指出，尿素供应是目前韩方关注的头等大事。11月底，中国海关暂停出口车用尿素溶液的通关流程，尿素荒的话题在韩国持续升温。据韩方数据，该国对中国企业生产的工业尿素的进口依赖程度为90.2%，而今年9月以来，中国国内尿素供应紧张，于是采取了一些出口限制措施。韩国政府此后也证实了这一点，但有部分韩国舆论借机进行政治炒作。作为一种基础且重要的工业化合物，尿素被广泛运用于农业和交通行业，是公交、卡车等柴油车辆尾气排放净化处理时的必需品。如不及时添加，将导致发动机无法正常工作。2021年，受俄乌冲突等多重因素叠加影响，生产尿素的原料紧缺，全球遭遇了一场罕见的尿素荒。中国作为全球最大的尿素生产国和重要出口国，也不得不减少出口，一度引发韩国国内严重恐慌。韩国政府此后试图降低对华尿素依赖，但2022年也仅降低4个百分点至67%，而2023年以来，韩国对华尿素进口额占比迅速飙升至90.2%。韩国企业表示，由于成本高企，该国生产尿素毫无价格优势，无法占有市场。韩国舆论希望中韩设立产供链热线，能帮助该国解决车用尿素供应不足的问题。我们可以看出，如果排除那种非经济因素、非效率因素的干扰的话，中韩两国它其实这种紧密的联系是会必然形成的，尤其是韩国在各方面对中国的那种这个依赖是基本上几乎是不可避免的。外界认为，30多年来，中韩产业融合程度已经非常深，产供链热线更值得解决的问题，恰恰如其名字一样，需要将被美国破坏的中韩产业链重新挂钩，这才是两国互利合作的关键所在。2022年3月，美国政府提出芯片4方联盟计划，其中着力拉拢的对象就是韩国的半导体产业。美方这一融合了印太战略以及小院高墙对华高科技围堵策略的计划，目的是破坏东亚地区的芯片产供链。虽然韩国政府在三星等企业的压力下，在对外姿态方面与美国主导的芯片4方联盟保持了一定的距离，但美方破坏中国芯片产供链，反而促使中国企业加大研发投入，并不断取得突破，已经在事实上给韩国的芯片产业链造成压力。这也直接反映在中韩贸易数据上。据韩国朝鲜日报12月14号报道，截至今年11月底，韩国本年度对华出口1140亿美元，进口1320亿美元，韩方
方贸易收支逆差180亿美元，仅次于对其原油最大进口国沙特阿拉伯的逆差224亿美元，列第2。韩国媒体惊呼，这是31年来该国首次对华贸易出现逆差。韩国一直从对华贸易中获益丰厚，尤其是在2003年至2018年的16年间，有15年中国都是韩国最大的顺差来源国。韩国舆论指出，造成目前中韩贸易格局改变的直接原因是在美方施压下，韩方人为减少了和中国间的家电、通讯设备、电池、电脑设备和集成电路的产业链合作。过去30多年，中韩所在的东亚产供链是全世界范围内合作最紧密、最成功的区域。但最近几年，韩方在美国的鼓噪下，政界和舆论都出现了对华脱钩的杂音。在经济上摆脱对中国过度依赖，在供应链重组中与美国联手的谬论不断在韩国响起。分析认为，过去数十年来，中韩产业界一直是抱团共赢第三方的产业链合作关系，但韩方主动出手干扰供应链，不利自身发展，因此成为更疼的一方。但韩国产业界忧虑，该国政府的政策似乎仍在缘木求鱼。韩方最近开始推动产业供应链3050战略，即指定185个供应链稳定品目，提出至2030年将对中国等特定国家进口依存度由70%降至50%以下的目标。但韩国媒体指出，美国都办不到与中国脱钩，韩国更加办不到。韩国在有些方面并不是对华依赖过高的问题，而是对中国市场利用不足的问题。比如说它的一些主要的产品，比如说智能手机，还有这个汽车，我们看到其实三星手机在中国市场的占有率已经跌到了1%以下，但是其实按照它的实际竞争力来说，它在中国市场的占有率不应该就远远落后于像苹果这样的国际企业然后现代汽车的情况也差不多。韩国政府最新人事变动也释放出一些新的合作信号。被提名为韩国财政部长的崔相木19号在国会听证会上就其去年曾做出的涉华争议言论做出解释。当时崔相木称，向中国出口的繁荣时代即将结束，韩国需要一个中国以外的替代市场，被韩媒解读为其主张韩国与中国脱钩。听证会上，崔相木辩解称，这一言论并无脱华之意。他强调，中国是韩国最紧密的经济合作伙伴，我们将从国家利益出发，尽最大努力寻求加强与中国经济合作的方案。另外，韩国总统尹锡悦19号提名前韩国常驻联合国代表赵对烈为外交部长官。赵对烈20号表示，中韩关系重要性不亚于美韩同盟关系，他将努力寻找中韩和美韩关系和谐发展的方案。韩国总统尹锡悦去年以来多次释放不当涉华言论，对此多家韩国媒体发文称，尹锡悦不应盲目追随美国的印太战略，并对他无法妥善平衡外交关系深感遗憾。韩国中央日报社论指出，绝不能放弃中韩关系的稳定管理，也不能掉以轻心。在中美对决中，过度专注于某一方的外交风险必然很大。韩国领导层也要尽量克制刺激对方的言行的不必要行为。该报强调，在韩国经济中，中国仍然占最大比重，在遏制朝鲜核岛挑衅方面，中国的作用也不容忽视。因此，要多方面持续地为拉动中国合作做出各种努力。韩国政府必须审视对华外交问题，为早日实现关系正常化寻求突破口。我们以前一直说，这个经贸合作是两国关系的压舱石。但是这个压舱石目前来说，它面临着一个逆水行舟、不进则退的一个阶段。如果两国不想办法进一步拓宽合作领域，然后再进一步提升合作质量的话，那么可能这个压舱石的作用会变得更加薄弱。那么其实也是给两国，尤其是对韩国提出了一个问题，就是你如何继续和中国提升这种政治上的互信，还有在经贸、科技、人文领域进一步改善关系的一个进一步的举措，如何进一步提升两国关系的一个正向互动，这个其实是对两国而言都是一个目前面临的一个主要的课题。